思远，思远，你把这个票拿给姑姑。好，那叔叔先走了，一定要记得给姑姑哦。知道啦。好，姑姑，小亮叔叔说把这个给你。漂流？没什么，走了，洗脚、刷牙、睡觉，明天要早起。这个什么鱼？已经吃惯，3斤半上路。慢走，下次再来。我和天气一样温度，夏天的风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的说你爱我，我看着你活过。来喽！我们没武器，帮我抱头。哦，来喽来喽，这是你的，这是我的，哈哈。快吃！哇，这水越来越凉了，有点冷。是啊，傍晚水凉。我给你泡杯红糖水，暖暖身子吧。红糖？夏天喝这个？夏天水里泡久了，喝点红糖正好。这是生姜加甘蔗熬的，喝着舒服，而且是独立小包装，我一直随身带着。快趁热喝了，暖暖身子。你看，冲泡方便的很。真好喝，甜丝丝的，喝完从里到外都暖和了，不冷了。那就好，夏天不管是摸鱼还是玩水，只要在水里边泡时间长了，喝点红糖准没错。尤其是我们这个生姜口味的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喜欢夏天下河玩水的一定要注意，这款纯甘蔗红糖块就是你的必备好物，独立小包装，喝着放心，出门揣几块，随时都能泡。链接我挂左下角了，夏天玩水必备。不早了，我们走吧。好，我来。好。我家里还有很多，等会带你回去。下次再下水记得泡一杯。知道了，谢谢你啊，小亮。昨天陈妈妈是不是回来啦？不知道，别跟我提了。多少钱，老板？还有这个。虽然这是你的生日礼物啊。谢谢爸爸。不客气，走吧。耶！好了，你自己去玩去啊。哇，可以。哇，谢谢爸爸，好好看呀！哎呀，不客气，去玩去吧。好呀！它会把人生照亮，陪你到秋去的地方。不要彷徨，不要沮丧，月亮睡了，还有朝阳，抬头看见。大部分南方人呢，可能都特别喜欢吃笋，但这种免洗、免泡、免切的有机笋，可能很多朋友都没有吃过。这并不是什么科技也很活，它反而配料表里面只有笋和饮用水，平时拿来简单炒个肉、炖个汤，不仅耐煮还入味，吃起来都超下饭。这家里啊，不管是老人小孩都爱吃。链接我已经放在视频左下角了，喜欢吃笋的家人可别错过了。思远生日快乐！谢谢姑姑小安叔叔。我许愿吧。
谁呀？这谁送的？是妈妈，妈妈，思源，下次你呢？山还有月光，它会把人生路照亮。柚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爸爸，人家扶都扶了，能不能叫妈妈回来拍一个照啊？爸爸，你干嘛把妈妈吃掉？人都不在了，还留着干嘛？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，奇迹会发生也不一定。不温柔的清醒，也许飘来和伤心。一切新鲜，有点冒险，请告诉我怎么走到终点。没有人了解，没有人柚子，你最近气色也太好了吧？到底偷吃了啥？嗨，哪有偷偷进步呀？就是这个土法红糖。大部分女生呢，平时都离不开红糖，但这种纯甘蔗麦芽的老红糖块呢，很多朋友都没吃过。这可不是什么添加糖块，配料表只有甘蔗，平时泡水喝，煮姜枣茶，暖乎乎的，口感醇香不齁甜。家里不管女生、宝妈、长辈都爱喝。这两种口味特别方便，链接我放在左下角了，需要的家人别错过。思源，思源，叔叔，思源，叔叔，又想妈妈啦？叔叔，我们能不能去拍一个全家福啊？思源，我们有预约，就算我陪你去，这头发服装造型来不及弄了。没事，思源，我们又开了一家理发店，我带你们去洗个头，这个造型。真的吗？那加上爸爸。还能赶得上吗？放心，走。走吧。小亮叔叔，你能跟我们去吗？这不合适吧？合适，走啦。你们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走吧，材料，思源都把你当成家人一样了。走吧。好吧。走吧。我才发现你很耀眼，请让我再瞧瞧你的双眼。没有人了解，没有人像我。思源，过来拍照喽。来啦！我想我会爸爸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。我怀疑只是个不句后人。我想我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。小朋友，有个人叫我把这个给你。爸爸，这是什么呀？哇，是裙子耶！这么好看。我就知道这家没有免费的午餐。说吧，什么事？明天学校有父亲节活动，你能跟我去吗？来干杯！明天的事情明天再说。那时候你微笑着问候，要不要一起把未来拼凑？那时候哎，思源，你怎么一个人啊？你们学校今天不是有活动吗？你爸呢？爸爸没空。走，还在睡觉？今天思源学校不是有庆祝活动吗？你干嘛？
明天学校有父亲节活动，你能跟我去吗？大部分南方人呢，可能都特别喜欢吃笋，但这种免洗、免泡、免切的有机笋，可能很多朋友都没有吃过。这并不是什么科技也很活，它反而配料表里面只有笋和饮用水，平时拿来简单炒个肉、炖个汤，不仅耐煮还入味，吃起来都超下饭。这家里啊，不管是老人小孩都爱吃。链接我已经放在视频左下角了，喜欢吃笋的家人可别错过了。我就知道你要来，爸爸，我们走吧。哎呀，我不去，你这个样子，同学会笑话你的。有什么好笑的？我爸爸又不强又不疼。爸爸走啦，走啦嘛，走了嘛，快点呀！同学们来分享食物。